迪丽热巴正式宣布单身，评论区很快就炸了。每年的七月初七，七夕节都会有很多人公开恋情，也有人在这一天宣布单身，迪丽热巴明显属于后者。8月28日晚上，迪丽热巴微博分享美照并配文，散发着单身女子的清香，言下之意自己目前小孤独处，妥妥的单身女贵族。迪丽热巴戴着金框眼镜，用了美图软件功能之后，原本就很大的眼睛变得更大了，在昏黄的灯光之下，脸蛋有些泛红，乌黑的秀发披肩，少女范十足。和以往不同的是，这次迪丽热巴没有露出蒙娜丽莎式的微笑，而是一副落寞的表情，看来美女也愁嫁呀。迪丽热巴公布单身之后，评论区很快就炸了，很多粉丝主动宣告单身，并毛遂自荐陪迪丽热巴过七夕，更有很多网友隔空喊话鹿晗。鹿晗和迪丽热巴自一起参加奔跑吧兄弟之后，节目当中各种互动让很多网友觉得他们是最佳 CP 组合陆地夫妇，并希望两个人现实当中能够在一起。不过参加过节目之后，貌似两个人也没有更多的进展，让吃瓜群众好不着急啊。这次迪丽热巴公开宣布单身，看来是要彻底和鹿晗撇清关系了。